大家好，新年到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招财进宝，财源滚滚来，日进斗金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道元宝美食，家人们赶快安排起来吧！一拳三连，求个关注。首先准备一块老南瓜，去掉外皮，改刀切成薄薄的南瓜片，放到盘中，给它铺均匀，端到锅中，盖上盖子，把南瓜蒸到软面。下面把蒸好的南瓜用绞肉机绞成细糊，倒在大碗中，放入一碟酵母，一勺白糖，再打入一个母鸡蛋。我这里南瓜用了200克，充分的搅拌均匀，分少量多次的添加普通面粉，边倒边搅，最后和成一个软硬适中的面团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样就可以，不需要醒发，直接把它取出来，放到案板上，再给它揉面3七22下。把面团揉至像这样光滑细腻，再给它搓成长条，